可以正常转动，洗衣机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开始维修台滚筒洗衣机，先看一下它的故障，把电插上，开机。显示 FA， 这是它的故障。FA 代表水位传感器故障，关了，把电拔了。后面有2个螺丝，把它拆出来。这个位置也有螺丝的，往外面拉一下。这一个就是水位传感器，它有3条线，红色线、黑色线，它有5伏的供电，蓝色线有 2.5 伏左右，它的供电。首先测试红色线、黑色线，看它有没有5伏的供电电压。这个地方有个卡扣，开始测试。如果有供电，换一个水位传感器测试。如果没有供电，主板还有线路的问题。万用表打到直流电20这个位置，黑色线接黑表笔，红色线接红表笔，测试看它有没有5伏的供电。电插上，开机。看一下万用表，它的供电是正常的。换一个水位传感器给它测试，关了，电拔了。找了一个水位传感器给它测试，水管接上来，它的后面有一个小的卡扣，接好水管，接好卡扣，把这个插头往里面插好就可以了。水管先接好，这个镊子用钳子钳一下，往前面放，放回原来的位置。这个插头往前面推，把电插上，开机，启动。听到进水阀工作的声音。以后大家遇到 FA 故障的，直接换一个水位传感器，因为很多人的家里是没有万用表的，直接换水位传感器给它测试。水位传感器换了以后，它的电路工作正常了。关了。刚刚进水了1分钟，没有提示故障，把电拔了。经过好多次的测试，发现这个主板蟑螂的脏东西非常的多，把主板脏的东西全部清理干净，这个主板才可以正常工作。主板上面蟑螂的脏东西全部把它清理干净了，测试保证每一次它都是正常工作的。通过好多次的测试，没有发现故障，正常了。全部给它还原好，再试一下机。它的水管在后面，把水管接好，
电线插好，再试机。里面的电插好，把水打开。装好以后，又测试下全部功能。开机，启动，开始进水。有个细节要注意好，换水位传感器的时候，底下小的水管要接好。水位传感器检测到它的水位到了，开始转动。刚刚开机，前面10秒提示故障，现在开机了1分多钟，没有提示故障。它的正转、反转功能是正常的。关机，开机，放到单脱水，启动，里面的水开始抽出来。开始脱水了，可以正常转动。洗衣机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